巴黎世家。你说什么？巴黎世家？真的有人这么叫吗？我的天哪，我第一次看有人说巴黎世家。It's Balenciaga, oh my god！ 哪位老板结一下账？老板结账，老板。不是，你给我当我干啥？因为你自己喝的果汁。结账，结账，老板，结一下账。结账，美女，加微信吧。穿丝袜那个，美女，加个微信吧。行啊。王亮王你听不懂爱。啊。OK， 老板，美颜好了。甚至我还可以快一点，全网没有任何人有我这么快，我给你再快一点，盆没有任何问题，底下没有问题，直接就变视频的，纯手法，唯快不破，盆没有问题，底下没有问题，直接变视频了，盆没有问题，底下没有问题，直接变视频了，盆没问题，底下没有问题，直接变视频了，盆没问题，底下没有问题，直接变视频了，盆没问题，底下没有问题，变视频了，盆没问题，底下直接变视频了，直接变视频了，同行怎么解释？我这一招，兄弟们，360度无死角啊！而且现场就可以表演。大家好，这里是尼泊尔哈。你知道这个国家买这个是怎么卖的吗？他们都是一根一根卖的，很少有人说买一包的。今天呢，我这个向导带你们去了解一下尼泊尔的小卖部，这个是怎么卖的啊？找到了一个小卖部啊，他卖中国的，也卖尼泊尔的。这是我们国产的牌子，很贵很贵。这些是他们当地的，这是他们当地一个比较大的超市了，很多外国人都在这里买东西。他们大部分东西都是来自我们中国进口的和印度进口的。这个在这里80块一包，这个要40多块一包。你知道尼泊尔的哪一种是最好的吗？拿一包最贵的最好的，你不知道？他说这个就是尼泊尔比较好的，看一下什么价格啊？这兄弟买了3根，比较有牌面啊。奔驰的大灯没有奥迪的那么亮，哼，那肯定啊，我们专注于发动机。那个220万的房子，现在有客户出150万，能卖不？我拉炸弹炸了，我都不卖给他。你会不会卖房子？你以后不要再给我打电话了。我现在把你拉黑，脑子咋想着嘞？你别生气嘛。230万房子直接砍了70万，你让我来给你谈咋谈？下次你自己上自己谈，客户电话都关拉黑了，自己谈去下次。不要让我们再打那个电话了，自己都不欠的丢人带姓，274付给我260啊，还好意思在这录视频，还在这发抖音了啊！现在考研的是太远了，在江阳下面吃饭消费274啊，就是不给我付，就给我付260啊，还硬要走，还给我不给你付咋了？奥迪的灯不应该很大吗？谁说的这话？我看看。奥迪的灯是这个网名叫开心的这位网友，奥迪的灯不应该很大吗？大哥，虽然说百年奥迪登峰造极，登场出品必属精品，我们奥迪的车灯不是用大小来衡量的，我们奥迪车灯是要用亮或者说不亮来衡量的，知道不知道？这把我妈陪我相亲了，今天你给我点人形啊，看我眼色行事一会儿啊。什么眼色，妈妈，什么眼色？开心哇哇笑，感谢观看。